COCO 早餐。Today's special， 崭新观点看两岸。7:33，我们刚才呢在这个电话连线呢访问了民进党籍的立法委员陈其迈陈委员，他的服务处其实就是在这个凯旋三路跟这个附近啊，那是前镇区跟林雅区，也就是今天发生了这个气爆事件呢，各位如果你是半夜去这个就寝，然后早上起来会发现世界又变了，这个高雄发生了一个气爆，而这个气爆呢，今天早上张家柱部长证明是丙烯管线呢这个的炸开。那到底丙烯管线是属于哪一家公司的？因为高雄是一个工业城，它有很多的石化的业者，包括了李长荣化学，包括中石化，包括了中油公司。那到底这是谁的管线哈？造成了22个人死亡，270个人重伤啊！而且呢，目前还有失踪人口。锦衣销呢，总共有4位啊，这个死亡哈，令人觉得不胜唏嘘。而这个刚才陈其迈委员在现场告诉我们，他觉得真的是惨绝人寰啊，这个状态是这个令人非常悲戚。那现在中央跟高雄的应变中心还有国防部的军方都已经展开了这个救援的工作，最新的消息我们会陆续的提供给大家。好，继续回到我们的节目现场的今天的单元，7:30到8:00崭新观点看两岸。今天呢，其实我们要介绍的这个是非常赏心悦目的一本这个杂志，而这本杂志每一个月都有惊喜啊！旅读中国偶尔杂志的总编辑张云在我们的现场啊，张云早，你好，大家好，非常这个谢谢你啊！好，这期是好漂亮的这个苗福大赏，是这个苗福大赏的这个专辑啊，那为什么要这样制作啊？这个来告诉我们，这是大陆的少数民族的这个文化的采集，对不对？对，苗族现在在中国大概算是第五大民族，人口大概900多万。嗯，对，那苗族因为是这个，相传是神农氏还有蚩尤的后代，所以兵分了很，他们因为蚩尤跟皇帝大战，所以战败之后兵分了好多路去迁徙，被从中原逼出来之后，那有一。其中有一大块就是迁移到这个贵州的这一块，所以苗族人大部分都是集中在贵州吗？贵州还有这个湖南，还有这个那个云南，这三个省是最多苗族的。是，所以这次我们所做的黔东南苗福大赏，就以这个贵州为主。对，贵州是最主要、最多苗族聚集的地方。贵州这个地方，特别是贵阳嘛，我们曾经读地理，什么地无三里平啊，这个人无三两银啊，日无三日晴，有没有？对，是的，就是这边。但是我们这次主要讲的是黔东南，就在贵阳的东南边。对，贵阳可能在贵州算是中心的位置。那在东南的这一块，就聚居了很多的苗族，还有水族侗族、布依族，很多的族群。对，苗族的女生都很非常漂亮。我们来念一下这个，在这个偶尔旅读这个中国杂志里面讲的这个苗族的俗谚说。锦鸡美在羽毛，苗女美在银饰，就是金银那个银啊。对。然后无线无银无花不成姑娘，有衣无银不胜妆。对，意思就是说他们的银饰品是他们最重要的。是。哦，对。而且这个银饰品超漂亮的，为什么会是如此？你帮我们介绍一下你们这一期的专题报道。好，这个是一个收藏的专题报道。那这个也，而且你们也介绍了一个收藏达人，他是这个苗族的，对，这个服饰品的收藏达人。是，每一次这个贵州省旅游局的局长来台湾呢，都一定会跟这个黄英峰老师见面，就是因为这个黄英峰老师他原来是一个建筑师，但是呢他有一次去到这个贵州，发现那边的女生穿的衣服实在是太漂亮了，所以他就开始他的收藏之旅。对，他几乎把所有贵州最漂亮的一些那个刺绣啊，还有这个蜡染跟这个银饰都买回来了。所以呢，所以现在拥有这个最贵州最民族服饰最完整的收藏的就是他。哦，是台湾的。是台湾的。这位黄英峰老师啊，所以不是在贵州的当地人。对，所以贵州每次要展的时候几乎都要跟他借展。我的天哪。然后对。所以这期我们的特别的报道，这个苗福大赏，意思就是你因为苗族人的
特色，他们的这个服饰的文化的最大特色是，对，他们服饰最大特色有三个绝活，一个就是刺绣。哦，一个是蜡染，还有一个就是银饰。哦，所以对，都是我们女生，所以我们女漂亮的苗族女孩子就是头上一大堆那个银饰。各位想象像那个比那个《甄嬛传》那个上面那个还要那个夸张漂亮，对对对对，然后脖子上一堆。对，然后身上穿的是刺绣跟蜡染的衣服，是的，哇，太美了，交给你告诉我们你们这一期的所有不同的这个单元的重点。好好好，其实呢这个我们可以就讲到这个苗族的衣服呢，其实可以跟它的这个历史绑在一起，因为苗族原本他们是有文字，但是这个文字已经失传了，所以他们其实一直是在用这个服饰上面的东西呢在做他们的历史的书写，包含他们刺绣刺出来的纹样，对，还有他们蜡染出来的这个图腾跟跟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代表着意涵的，对，比如说他们这个苗族的历史呢是说我们刚刚讲的是蚩尤被打败了，所以他就苗族就四散了，那四散的时候因为像我们刚刚讲这些地方它其实一个地方能够居住的人不多，所以他们的支系就不断的被拆散，那为了要记录说自己的祖先是谁，所以他们会每一个部落都会有自己的崇拜的东西，可能比如说我崇拜的是树，那我们就相当于把这些树或这些鸟变成图腾放在身上，或者放在银饰上面。对对对对对，所以呢，从各族的这个衣服上面这些纹路呢，他们可以互相的彼此了解说，哦，原来他是哪一个族系的。嗯、哼哼，对，然后很有趣。那这个蚩尤被战败，他们一路迁徙的这个路程呢，他们也把它画成几何图样，比如说黄色的线代表的是黄河，绿色的线代表是长江，然后还有呢这个方格的纹呢代表是他们路过的城郭，那或者是这个三角形代表是他们经过的一些这个山川或是城市等等，对，就是他们这种叫做迁徙群，把这些东西都是纹路呢变成这个几何样放在这个裙子上面呢，代表是他们记录他们这个迁徙过程的一段历史，对，然后呢他们刚刚讲这个蚩尤被打败之后呢，他的这个手杖呢就被插在那个土地上，然后呢这个手杖传说呢就被化成了一个风香树，那这个风香树呢他身上呢就后来呢就是这个生出来了一个长从这个花心里面长出了一个蝴蝶妈妈，这是苗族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祖先，叫他们叫做妹宝妹流。对，那这个蝴蝶妈妈呢又相传跟这个水泡结婚，生下了12个小蛋。对，然后呢又由这个鲫鱼鸟来孵化，因为这个蝴蝶妈妈不会孵蛋，那孵了12年，对，然后呢生出了这个苗族的现在的祖先叫江央，还有妹妹，还有他的雷公啊老虎啊这些所有12个生物。是哦，对，那就开始了苗族的历史。苗族的历史是本来就充满了浪漫跟大自然的这个结合，对不对？对 对, 对，这里面好漂亮好漂亮，就是说难道这个我们的前东南的苗福大赏的这个旅读中国偶尔杂志等一下要送给大家，我们把这个通关密语跟这个手机的这个传讯息的号码等一下再告诉大家，可是他简直到了这个巧夺天工的地步啊，你们有一张照片是他用银饰在头上几乎弄了个蜡烛台，你知道吗？但我这样形容很粗糙了啊，一个头顶上蜡烛台下面再一个帽子哈，然后呢全从脖子上面就很漂亮的那个大型的很像那个我们平常看到的什么香奈儿级的那种哈，这个链子，然后一直到前面来全身都可以用银做这个装饰，对对对对对，哇，它是有外销吗？他们的银饰的那个是他们的自己的是的装饰品，是他们自己的工艺嫁妆哦，不是他们的赚钱的工艺啊，不是、那我们访问了这个刺绣达人，也访问了这个银饰的银匠啊，对对对，他们到目前为止都没有在工业的这个发展当中受到污染。目前还没有。对。好精彩的偶尔旅读中国偶尔杂志这一期的是8月份今天8月1号我们就为大家介绍刚出炉的热烘烘的荧光闪闪前东南苗福大赏。等一下我们有杂志送给大家 0976-518-518, 您可以传简讯进来哦。我们有五本书，当然要谢谢偶尔旅读中国的总编辑张云小姐了。谢谢，这一期太美丽了。我应该拿着照片请台湾的这个金饰店银饰
时间去照着做吧，哈，简直太美丽了。那这个前东南苗阜大赏啊，这个还配合这个你们杂志还在这个月在台湾还办了一个贵州的美食展，是吧？对对对。那是可以一起吃的，是的，是的。今天8月1号，赶快掌握时机。我们进一段广告，再来告诉大家，太美丽了。这个是哈，这个同时不仅是就是宝石，而且才秀色哈，这个又秀色又可餐。贵州真的是一个宝地，非常特别的一个地方。欢迎收听 Coco 早餐。我们继续回到Coco早餐的节目现场。今天是2014年的8月1号，很遗憾的是在昨天的午夜呢，高雄在前镇林雅区发生了这个气爆，总共目前有22位罹难，这个4位警消，同时有270个人受伤。最新的情况我们随时告诉大家，也为这个罹难者哀悼，也希望高雄在中央跟地方和国军的协助之下很快能够救援啊，但是要善后显然是件大事。救责的部分呢，目前呢所知道的是丙烯外泄到底是哪一家公司的啊？而且高雄现在其他地方是不是安全，台北呀、各个地方也有管线，到底是如何，恐怕也都是大家担心的。不过我们今天这个再回到节目现场，刚才这个旅途中国偶尔杂志的总编辑张云在现场告诉我们的是，这一期荧光闪闪的前东南苗阜大赏，如果你没有看到这个杂志的全体的照片，你恐怕很难想象把银做的银饰品从头到这个裙子到脚都可以哈，这个打扮的美丽的不得了，简直比那个香奈儿的那个展览要好看太多倍了。这个有杂志送给大家，我们谢谢你们啊，这个詹云，0976518518，请你哈这个写简讯来说，在荧光下的美丽的秘密，你想要索取这本八月号的杂志，我们就会赠送前五位听众朋友。好，詹云继续来告诉我们，就说这个苗阜大赏，它基本上对于旅游者来讲，如果我们到这个黔东南这个地带去观光旅游的话，对，我们可以看到吗？展品吗？可以的。尤其是我觉得因为黔东南这个他们的这个节庆非常多，只要一节庆女生就会盛装啊，是啊，对，所以我们最好就挑他们的节庆来。所以你们也有把它列出来，有有有，去贵州的时候有哪些地方。对对对，其实要看女生穿最漂亮的地的时间就是他们的姐妹节，那这里面最最好的时间就是农历的三月中，他们这个台江县这边会有一个台江的姐妹节。那因为台江的这边的女生呢，他们的重点就是银饰，所以他们是从头到脚全身都是银饰，然后大家都集合在这边。对，就是你讲的这个姐妹节三月的时候嘛，对对对对，各位可以参考。农历三月，贵州的旅游局这个对于招揽这个宣广他们的旅游的特色跟这个推广观光是非常非常这个勤奋的，也很有功劳。那也就是大家看，就在他的台江姐妹节大概是这个农历三月中旬。那其实现在因为已经是这个农历七月了，对，那有。还有啊，再接下来现在目前有的是对对接下来的话赤心节，对，赤心节还有呢，就是赤心节是星河节，这时候会可以看到他们斗牛啊，对，啊、然后呢再接下来的话呢会有这个古葬节，那古葬节其实主要是祭祀的部分，对，那在西历就是大家公历的这个十一月的时候，这西江千户苗寨，它是大概是中国和全世界最大的苗寨，大概有1400多户的人住在这里。那这个他们会举办他们的新年。哦，这个是有一。就是有非常多漂亮的苗族的女性就会盛装打扮，对对对对。你讲大概是我们的这个阳历的十一月左右，也就是在今年的年底的时候，大概有一个苗年，对对对。他们苗族是在十一月的时候过年，可能不同的寨子有不同。这个是西江千户苗寨，对对对，不同的寨子千户苗寨，他们现在住的传统的地方还叫寨，就是山寨的寨呀，对对对。那个寨长得什么样啊？他们一般房子不一样吗？其实他们主要是那个甘蓝世界族，就是我们讲的叫做下面的一层主要是
最古老的话，一层下面最下面的一楼是住那种家畜的，嗯，二楼以上比较通风的才是啊、哦，对，人住啊，对对对，哦、这就是苗寨。所以你讲的十一月西江这个东西啊、哦，南北的西江河的江、嗯、西江千户苗寨的年度盛事就是对，要两天两夜啊、哦，大家这个盛装，然后喝酒跳舞哈，对对对，哎。这个苗族是属于贵州省吗？它是自治区吧？它算是自治区，它算自治区，对不对？对哈、嗯。所以这个我们的苗族总共有900万的人口啊。嗯、那在他们这个盛装的情况之下，就是这个头顶上会弄上龙跟凤，都是银做的耶哈。对，他们的这个苗族的银饰的。原料是当地吗？是贵州当地就有的矿产吗、嗯嗯、对，这个应该不是，就是呢、哦、其实有很多的争议，有人说这个苗族的银饰是跟着他们很久很久了，但是也有学者专家就是说其实苗族的银饰是从明清时代之后才有的、哦、所以呢有学者专家就是研究他们分析他们银饰里面的成分、嗯、发现大部分是这个明清时代的库银、嗯、然后呢还有那时候因为庚子赔款跟这个欧洲呢之间通往来的欧洲的银元、哦对，然后呢，还有一些是这个袁大头的一些银两、哦，他们把那个这些银的这个全部融在一起、哦，融在一起做。对，那他们的女孩子都有这个银饰品啊、哦，就当成嫁妆，当成传家宝。就是如果你今天生了一个女生的话，嗯、你从她出生开始，大家就是家长就开始为她积攒银饰。哦，对，她有项圈啊，这个对，从耳环、头饰、项圈，一直到这个银鸭领啊、嗯，然后银项圈、银项链，对。对，还有手镯，每个人不论男生女生一定都有手镯，银的、嗯、银的。那如果是男生的话呢，就是男生出生满周岁的时候呢、嗯、这个他的这个小孩的舅舅呢一定要打一个这个用 1.2 两银子呢、嗯、去帮他打一个银手镯、嗯、对，就是其实我觉得大家可以发现，就是我们刚刚讲这个传说里面这个蝴蝶妈妈生了12个蛋、嗯、这个12这个数字就是苗族人里面非常吉祥的数字、嗯、所以什么事情呢都是12、嗯、那如果你是去参观什么庙宇或者什么，你要打赏什么？其实12这个数字，12块或是120块，这样子数字呢，就是一个最没有人会说话的数字。张云刚才告诉大家这么多精彩故事，比方有银冠，就是头上的东西，有银项圈，银项圈大家想象银的呢一片的，还有银鸭领，最有意思的是它是在裙子前面的，对不对？银鸭领它也是从胸部。挂下来的，从上挂到下面，对对对，你想象好像一个围兜哦，对对对，然后那个围兜用银做的耶，对对对，银还可以做成银泡，像珍珠一样，对，银泡就是凸起来圆圆的这样子，非常的漂亮哦，这个是。这个我们看到的这一期的这个苗福大赏、嗯、那你告诉我们一下，你们现在这个八月的时候在台湾有一个贵州的美食的活动咯。是是是，因为我们想说讲贵州也要让大家吃吃看这个贵州菜、嗯、所以呢我们8月23号有请大家呢到这个大稻埕的一家餐厅来尝尝贵州菜、嗯、那我们现场也会有这个美食专家呢来跟大家一起分享说贵州菜它到底特色是什么，那它的用料又有什么样的特殊、嗯、哦，你的意思就是说现在可以报名是不是、啊、现在可以到网络上报名、嗯、我们在台湾有一个大稻埕那里有一个贵州的专卖餐厅、啊对，因为这个主厨呢他其实就是非常喜欢用不同国界的料理去做尝试、嗯、那有一次呢他就想说他不从这个西他拿手的是西式料理，但是呢、嗯、他开的餐厅呢却是贵州菜，对，所以他可以来尝尝看、啊、对对对，好，这个是苗族啊、哦、刚才你讲到这个每个苗族都是寨嘛，对不对？苗寨，所以他们每一个家族就是一个寨。像我们这边这次介绍一个这个南花苗寨，它全部都是姓潘的，就是有、哦、他们有氏族的，是是是，也有可能是一个聚落的。嗯、对，不仅图画漂亮，我们在服饰上看到了蜡染、刺绣跟银饰、嗯，我们也看到了非常多跟苗族有关的历史故事跟传说。精彩的报道，旅途中国杂志呢，这个0976518518，您可以来索取。我们也谢谢旅途中国杂志的总编。谢谢谢谢。